这首歌在讲一个我们现代这个处在的这个网络世界的一个困境，我们都被困在这个世界里面，没有办法抽身，然后被自然的人性给驱使着，丧失了很多原本该有的判断力。单挑吧，选择好你的玻璃心，换三输，我走过从不留。现在这个是自然的哦，来来来，这不是 C 的哦，庄狗。不是，是白狗。头也不回，想要逃离。在讲现在的网络世界的一个现象，并没有什么对错，因为我自己也身在其中，我觉得疲惫。我想说用一个轻松的歌来解放一下，虽然自己很累，但是我们还是可以笑看这个世界。来来来，可以自由自在的在那个草原上奔驰，在那边漂亮。